怕他们在家无聊，买了个肉丝玩具。发现狗界直上天花板的金毛是傻狗。就这样手手扒一下就出来了。学不会，狗界自三店里的大傻已经在卫生间嗷嗷叫了，一点没教自己就会了。就这样，小阿拉在那里扒拉玩具，金毛在一边掩藏。看了这么久，金毛总该学会了吧？我又把阿拉关了起来。朋友们真的教不会。不得不说，小阿拉不仅不笨，一理也了得，一直扒拉了20多分钟，直到一颗不剩。不笨，傻狗。